再看今年婚姻的蒜头产量减少，所以计效袂歹。最近河尾分局接到有民众报案，讲因蹲伫厝内的蒜头着贼偷，互偷摕大约250公斤哦。警方抓到一个姓蔡的查甫人，也毋过伊讲，已经用半价计数，甲蒜头拢卖掉咯。卡控着石果，开条后倒摆来到河尾这厝的蒜头仓库，先观察地形。各位窗仔爬入去偷摕蒜头。 这名23岁出身犯嫌，虽然行动不便，但爬入去蒜头仓库后，慢慢将一包一包的蒜头撇入窗外，总共偷摕蒜头250斤。4、5月份是我们辖区那个蒜头的产季所以我们非常的重视这个蒜头的维护。那日前接获民众报案就是说他工厂的那个蒜头遭窃，那数量也蛮多的，就是有250斤受到气候影响，今年云林的蒜头减产，后目前蒜头维持袂歹绩效。但3月份北港贸易间组成偷摕蒜头集团，偷客将近3吨的蒜头被掠到。这次错事犯嫌偷摕后，佫以价市价无到一半的绩效来转卖。那我们追查他蒜头销赃的来源，他把偷窃当天以后，就把那个蒜头卖给那个辖区的店家去做花用。 警方表示，近期陆续接到零星蒜头失窃案件，大部分拢是民众将蒜头抛在家己的厝门口，抓被偷客。嘛，呼吁民众尽量要管理好财务安全，以降低被偷的状况。专卖一切得罪。以上为您地检署来侦办，记者为您报道。